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赵丽颖新剧状态登上热搜，网友果然是流水的顶流，铁打第85花。从前几日开始，由赵丽颖、欧豪及李光洁等领衔主演的时代群像闯剧《风吹半夏》自开播后，且不说在两大卫视的收视率直线上升，播出网络平台的热度也很快突破了8000，说一句开门红也不为过。虽说目前看来剧情还没有爆点出现，但至少已经算是热播剧了。而不仅是出演女主角许半夏，剧情来看也像是大女主的内容。毕竟全剧主要讲述的便是许半夏在改革开放大潮里通过自己不断创新，体现90年代中小企业的生存与发展，也相当于展现许半夏走向成功的过程。所以赵丽颖也被视为扛起收视率的主心骨。然而就在开播的这些天里，赵丽颖在新剧里的状态却登上了热搜，以至于网友们纷纷感叹流水的顶流，铁打第85花。想必网友们也都发现了，同为85后小花的热依扎、张小斐、童瑶等都在纷纷卷作品、演技以及是否能拿下百花奖、华鼎奖、白玉兰奖等各项大奖的最佳女主角奖时，作为85后小花里名气最高的刘亦菲、杨幂、刘诗诗、赵丽颖却频频在热搜上卷颜值、比美貌。最大、最热门的话题莫过于他们在各自新作品里的状态。网友们似乎更喜欢拿着放大镜寻找他们的岁月痕迹，反而对演技、作品质量避而不谈，更是达成了一致的观点，那就是热门85花共沉沦，谁也别想先飞升。正如近期正好因爱的28定律风吹半夏撞上的杨幂与赵丽颖，原本俩人的粉丝们平日都是非常容易起冲突，如今更是拼热度、拼剧中颜值等。尤其是杨幂不久前收官的央视热播剧《谢谢你医生》，更是成为粉丝们比拼收视率的对象。毕竟《爱的28定律》是网剧，而《风吹半夏》则在两大卫视播出，能对标的只有《谢谢你医生》了。不过，不知道是否是因为如赵丽颖的粉丝们所言，这段时间正好是卡塔尔世界杯举办期间，不免影响了《风吹半夏》的收视率。所以哪怕收视率落于下风，也属于情有可原。因此今年36岁的杨幂与35岁的赵丽颖便开始了颜值比拼。毕竟俩人年纪相差不大，且都经历过一段失败的婚姻，有了一个孩子。但从目前普通网友们的评论来看，虽说相比于真实年龄，俩人确实看起来还是如20多岁时一样年轻貌美，但也不可避免的都有了一些岁月感。甚至有不少网友认为，俩人的眼神都透露着一些疲惫。就如早前刘亦菲出演热播剧《梦华录》与刘诗诗正在拍摄的古装剧《一面关山》流传出的剧透照与宣传海报一样，也都是被一些网友们挑出了眼神看起来疲惫、无神的问题。还都收到了美则美矣，却失去了以前的灵气的评价。那么，为何相比于凭借各种演技炸裂，拿下各种大奖属于实至名归的评价的热依扎、张小斐、倪妮等85花们，不管是刘亦菲、杨幂、刘诗诗还是赵丽颖等，在新作播出时，大家能讨论的还是她们的美貌呢？甚至如今这4人都还不时徘徊在古偶剧里，如刘亦菲的《梦华录》，杨幂的《狐妖小红娘》、月红篇，刘诗诗的一面关山，连已经出演了《幸福到万家》、理想照耀中国、风吹半夏等剧的赵丽颖，如今也正在出演古偶剧《与凤航》，以至于让许多网友们都纷纷调侃热门85花最终还是逃不出古偶剧。而究其原因，或许正如大部分网友们的观点般，他们这么多年来演技并没有非常明显的进步，哪怕是拍了几部正剧的赵丽颖，又或者是曾闯荡好莱坞的刘亦菲，不能否认的是，他们似乎一直在努力转型，但一直都未能实现真正的成功。不知道他们之中，谁能成为下一个获得如百花奖、华鼎奖等权威奖项呢？